你看这个种子，这种就是完整的咯。可是这个是市场上讲假猫山王的种子，这个才是市场上 recognize 真猫山王的种子，没有假的猫山王的啦，真的都顾不来了，还搞个假的。一个猫山王里面不是全部是扁种子，因为工厂他们有取那个果泥嘛，根据工厂出来的数据是大概有3到40% 的种子是这样子的大的，只有60% 是扁的，这个是做果泥出来的那个 analysis 啊，圆种子跟扁种子风味是一样的，超扁的，你看瘦瘦。总之，你最爱的风味这种是不能够传宗接代的，因为它的结构不完整，假 irregular shape。你看里面就不会完整的，这种还勉强可以去传宗接代，这个是 regular shape， 这种才是能够的。传宗接代也是要挑好的嘞，你看品相要好，身材要圆润。可是我还是要澄清一点，猫山王不是用猫山王的种子种的啊，嫁接。我们下一期才讲嫁接是什么，你先接受到这里，先不要骂我先。有时候你要讲真话你要打鼾被骂，你知道吗？我都有时候很dilemma，要讲还是不要讲。你学会了吗？